个阶段超难讲。是，来佩佩，那个最后一句啊，那个好运也归咯，你的那个姿势是超人吗？是哦，哇，这是你想出来的吗？对，哇，你太棒了！你今天是不是唱得很好？你自己觉得呢？对，对哦，啊，你觉得你会不会赢？会，会哦。啊，如果没有赢，你会哭哭吗？不会。太棒了，佩佩真的好棒哦！开心唱歌就好，对不对？对，对哈、哦。好，佩佩，你今天真的很棒哦。虽然说有一句歌词哈没有唱，对不对？对。因为你要跑上去拿那个板子，对不对？对。怕来不及哦。对。对哦，好，没关系哈，没关系。就是刚才在后台，你跟我打招呼，叫我的名字，真的是我到现在都很开心。他叫什么名字？许常德老师。哎呦，不是、哎，他在后台的时候看到。那个田真的老师叫阿公，那看到我说：“嘿，帅哥！”真的啊，一佩，我觉得你今天只要唱到袖口，你还得有假扣料扣，你只要唱到这里哦，哇，那个画面真的很生动，因为你都会在这个地方表现出吃苦的感觉，就是在这边就会卡了吞口水，很有画面啊。然后呢，你最后不是上去？停了一下，然后又再往上走吗？啊，没有唱那一句吗？对不对？我告诉你，你刚才往后走的时候，我突然就觉得说，为什么会停一步，然后再往上走？我告诉你啊，那个比唱最后那一句还厉害。